鄭漢標書法，汪澤民，登黃山。郑汉标书法，汪泽民，登黄山。他里谁请他？云会把白盘，村落故事河，海水里悲惨。风急龙面断，问声河水关。此山可遭遇，我已挂无屯。金山河九云，我已挂无关。屹立4000人，屹立4000仞。圓回800盤，圆回800盤。騰羅孤自合，騰羅孤四合。苔蘚一悲殘，苔蘚一悲殘。風急龍炎斷，風急龍然斷。雲深鶴歲寒，雲深鶴歲寒。資山可招隱，資山可招隱。吾亦掛吾冠，吾亦掛吾冠。4000場，屹立4000人，圓回800盤，圓回800盤。唐羅孤四下，唐羅孤四下，台一日悲慘，台憶一悲慘。風急龍音斷，風急龍臨斷。雲深鶴歲寒，雲深鶴歲寒。B山可招隱，C山可招隱。雲亦掛冠，我亦掛冠，我亦掛冠。雲亦掛冠，我亦掛冠，我亦掛冠。多謝欣賞，鄭老師仲有好多其他作品，提供俾各位參考，請按 like 以示支持。